嘿，大家好，我是 James Lee 李老师，而现在当然我要第一时间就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这个大平台。我们刚刚开始一个起步公司呢，才不到三个星期，我们已经是非常震撼人心了。所以各位全球的麦威环球的伙伴们，大家好。然后现在呢，当然我们刚刚起步的话，我们为什么会这么兴奋？是因为我们现在是把三个最全球最大的这个产业呢融入在一起啊，一起来发挥。然后当然哪三个最大的这个产业呢？当然我们有这个营养保健护肤产品的，然后我们也有那个网上购物商城，还有再加上呢我们的这个最全球最大的这个产业就是旅游产业了。然后当然我们这样，既然说我们是一个刚刚起步公司，我们没有说一次过把三个产业全部搬出来一起来谈，一起来讲，一起来建立，我们是一步一步按部就班的来去做。那怎么去做呢？当然公司的背景，我们还有很非常有经验的这些人才办事人员，我们一起来把这个生意这个公司呢一起就是展示出来给全球一步一步来。第一步，我们刚刚开始呢，我们就把我们最熟悉的，也就是旅游这个产业呢先有就是那个旅游的，就是订购网站啊。这个订购网站呢，其实就已经可以让我们去订邮轮啊那个酒店啊，机票啊，还有就是我们刚刚，因为我们刚刚才开始，然后这个机票这一方面呢还是有点欠差，我们还需要大家的包容包含，我们会一步一步越做越好的啊。但是最主要的就是我们的这个套餐的这个订购网站也要等差不多整三个星期后我们才会推出，所以是一步一步慢慢的做出来。所以不要太过心急，我们把它做好。最主要做生意一定要有诚信，诚信呢才可以带动更多的人对我们有个信心，所以要一步一步来。然后最主要的还有就是我们这个基因啊，这个用基因这个科学呢来鉴定我们的这个生意，在我们这个营养保健护肤产品这一块呢，也会一步一步慢慢逐步的推出。当然我们刚刚开始可能也要到3到6个月后我们才看才会推出我们的这个基因检测。然后基因检测还没有把那个产品带出来，产品呢可能要等到过年后我们才会推出。所以要记得我们现在是一步一步慢慢去把它建立出来的，所以大家一定要见谅。然后我们是跟大家一起来配合，跟公司一起配合来把这个东西这个事业给做好它，好不好？然后呢当然我们还有订购网站呢，也是差不多3至6个月里面将会逐步推出啊。还有最重要一点，现在就是说最起码了，很多人说现在如果开始的话我会有什么样的好处，就是做一个会员做一个客户我又有什么好处呢？其实很简单，我们刚才我有讲到，我们刚刚才推出这个订购网站，这订购网站呢可以订购，让我们大家订购酒店啊。当然有没有省的可以省到钱吗？当然可以。然后当然还有最主要的就是我们的那个订购网站呢已经有不同的那个语言，我们也有不同的货币了，好，不同国家都有那个货币了，所以这个是非常非常很好让大家去感受啊这个平台。然后最主要的就是我们这个整个我们麦威环球这个整个这个 Mavi 其实是法语哈啊，它是就是 my life 的意思啊，就是麦威环球呢，我们就会将这个推出整个在这个市场上呢，我们现在已经有7个不同的国家已经第一步就同步出来啊，所以这个慢慢一步一步来开始。这还有一点呢，我要大家就是知道的，就是我们所做的这一个平台呢，跟以往说很多一般的公司很不一样。我们不是以人头来算的，我们这个是以一个我们的这个 CV 点数。CV 点数呢，其实是用来就是公司拿来计算我们的奖金分配的一个方法。而这样的一个做法呢，将会带来我们非常非常多很便利去算我们的这整个奖金制度。打个比方就是之前我们说
好比如果有会员要叫一些非会员的朋友跟我们一起去一个套餐，我们是办不到的话呢，就是有点可惜，对不对？但是现在呢，我们就说好，我们这个平台，我们就可以将我们的这个会员可以介绍给非会员的朋友啊，给他们来跟我们一起尝试。但是因为他们不是会员，也没有交任何的这个可能月费也好啊，还是这个什么收什么费都好，那但是他们呢也可以跟我们一起去就是享受这个套餐。但是因为他们是非会员，然后他们所给的价格当然是这个零售价，而在零售价还有会员价的差额呢，公司也会拿出来就是转为 CV 点数来给我们这些合伙人就是经营者一起就是可以来做一个奖金分配。所以这个就变成是很便利，就是跟大家来说，我们所要专注于就是提供给我们的这个客户还有我们的这个会员呢福利啊。这个公司的这个定义就是，如果我们可以把会员福利带给大家，给带给大众，我们会去做；如果没有福利的话，我们就不会做，明白吗？所以这个东西是我们一起来跟公司配合合作，来推动这个市场的一个生意平台。所以真的是非常非常高兴，而现在有这个机会呢，让我们一起来突出啊，来一起来去创造这个更美好的未来。所以希望各位呢，我们分享的时候一定要非常非常的有诚意、有诚恳的，而不只是为了赚钱，我们要带动这个市场呢，给予大家有更好的福利，好不好？好，所以我们很快的我们会见面，我们希望可以跟大家一起来把这个市场搞好，谢谢。